明天啊，今天是中国舞和那个，中国舞和啥呀？忘了，反正我只记得我的赛道。来，我们一起分享一下直播间了。给大家跳一个开场舞先，燕舞先送给大家。来，我们一起把燕舞蝎打在公屏上，给大家跳一支燕舞蝎哟。我穿舞鞋啊，你们不要乱讲啊！我穿鞋子啊，我都害怕了，害怕了。来，我们一起把燕舞蝎打在公屏上，录给大家跳一支燕舞蝎。我们在小鹿跳舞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分享一下直播间的，我们一起分享一波直播间了。大家觉得小鹿跳的好看的，我们可以放小烟花哟。这是低帮鞋。抵不过天公不作美，往事回一样。
感谢多多包涵，谢谢我们逍遥，哦，天哪，谢谢我们买买买送的烟花，感谢我们买买买，谢谢谢谢，感谢我们多多包涵，谢谢我们玉凤哥哥，感谢我们逍遥哥哥，谢谢我是风，谢谢所有给小鹿占榜的家人们，谢谢大家，好看吗？我们好看的话，一起在公屏打个好看，好不好？再给大家跳个舞，我们有想看的舞蹈哦，嗯，我们都可以打公屏上，嘿，好看，那小鹿再给大家跳一个，哦，谢谢我们谢生，感谢我们谢生，要是我有钱了，一定刷一堆嘉年华，没关系，你给小鹿点赞也是一样的，点赞不停，舞蹈不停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点点赞哦。来给大家跳一个，我想要给大家跳一个，咦，给大家跳个白虎吧，这个衣服跳白虎应该还蛮好看的。来给大家跳一只白虎，应该跟你差不多大。小鹿是那个古典舞认证主播，不能跳小野猫啊。我昨天给千羽跳了一个社会摇，都被警告了。对，好，给大家跳一只白虎好吗？送给大家一只白虎。大家觉得小鹿跳的好看的，我们在小鹿跳舞的时候帮小鹿上一波人气票。觉得跳的非常好看的，我们可以放小烟花哟。一边唱一边跳啊！哇哦，这么厉害的吗？千年修行，千年孤独。夜深人静时，可有人听见我在哭？灯火阑珊处，可有人看见我跳舞？
好看吗？哇哦，谢谢我们玉飞哥哥送的红包，谢谢。我们要给送红包的哥哥们点点关注哦。嘿嘿嘿，来到了我们榜一点舞环节了。我们买买买哥哥有没有想看的舞蹈呢？可以告诉小鹿哦。我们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哦，点赞不停，舞蹈不停啊。谢谢我们买买买送的烟花，谢谢，感谢我们买买买，谢谢，谢谢我们买买买。有没有想看的舞蹈？谢谢我们火土精，谢谢，想看的舞蹈或者想听的歌都可以啊。回到大坛，哎呦，那个，让我不要说话的这位朋友啊，麻烦你也不要说话。破坏了我对你的第一印象，不然我一定以为你是一个，很文质彬彬、很事业有成的珠宝鉴定师，对吧？你这一讲话，感觉你一下子都不绅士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一下子毁了小鹿，你在小鹿心目中的粉丝形象，烦死了！干嘛说话嘛？安静的看跳舞就好了，偏要说话，嘿嘿。谢谢我们买买买，好，那我们送买买买哥哥一个女儿情吧，好不好？来跳一个女儿情，我看很多人想看女儿情，那我们就跳一个女儿情了。来给大家跳一支女儿情送给大家。小鹿美不美？女儿美不美？谢谢我们小雨，谢谢。来，我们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了。我们每到舞完点赞都会给大家跳一支舞哦，大家一起点点赞喽。不敢睁眼看我，还说什么四大皆空呢？要是你睁开眼睛。你说四大皆空，却紧闭双眼，不敢睁眼看我，还说什么四大皆空呢？要是你睁开眼睛看看我，我不相信你两眼空空。跳跳舞。
你说四大皆空，却紧闭双眼，敢笑吗？不敢睁眼看我，还说什么好看吗？要是你睁开眼睛看看我，我不相信。我们觉得好看的一起鼓鼓掌了，我们可以给小鹿留个小心心的，我们一起给小鹿留个小心心当个榜好吗？哦，等一下哦。谢谢大家送的小星星，谢谢。来，我们还想看舞蹈的，我们一起点点赞了。我们下次舞蹈呢，在舞安点赞哦，一起点点赞啦。想看《霸王别姬》啊？那我们点点赞吧。下次舞蹈在舞安点赞哦。谢谢我们居士，谢谢，感谢我们居士。小鹿直播间点赞不停，舞蹈不停啊，大家可以一起点点赞，动动你们发财的小手手。谢谢我们多多包涵，谢谢。对，就是那个原版的《霸王别姬》，小鹿跳的还不错哟。谢谢我们淡泊，谢谢，欢迎淡泊。很久也没有跳那个霸王别姬了，大家可以一起冲冲点赞，我们五万点赞给大家跳霸王别姬。我们灯牌黑的，我们一起搜搜灯牌哟。孔雀东南飞，鸥子好像一首诗啊。有点不记得了，它好像是一首诗啊，忘了前面叫什么了。好像小学的时候还是什么时候学过。欢迎我们风楼哥哥，谢谢我们风楼哥的灯牌，谢谢，感谢我们风楼哥的小星星。梅瑟飞舞，卜卦，哦，有给大家放找首音乐啊。咦，找不到，算了吧。谢谢我们苍蝇神，谢谢，感谢苍蝇神。小鹿的舞蹈最美啊，哦吼，那么好看不进个团。谢谢我们身临其境，谢谢，感谢我们身临其境。每天都有看你跳舞的作品，这样子吗？很少来看小鹿直播是吗？看小鹿作品记得双击评论一下哟。小鹿每一个作品都是很用心的去拍，很用心的去做，很用心的去编的。身材好啊，谢谢夸夸，谢谢。欢迎我们五九哥，欢迎。练了几年，我从高中的时候开始接的舞蹈。哦，欢迎我们多多包涵，欢迎。我是从高中的时候开始接触的舞蹈的，也是半路起家的啊，不代表那个叫什么，从小没有学过舞蹈的人也可以去学舞蹈的。谢谢我们，谢谢我们多多包涵的舞鞋，谢谢，感谢我们多多包涵。欢
欢迎我们玉飞哥哥。